老公生到这样了，哎，你讲听你阿讲的，我跟你讲，美女绝对是你啊啦！你是要男主角，还是要男配角？拢爱啦！拢爱，好啦，那就是男配角、男主角都给你啦！好、啊，谢谢。再给你一个主持人奖，哎、好吗？哟，谢谢，哎，塞塞，谢谢，谢谢可丽姐。哎呀，没啦，都给我妈啦。哦，谢谢可丽姐哦。啊，谢谢。昨天拿下了最佳综艺主持节目奖啊，哇，真的是太棒了！那我也很开心。那如果啊，今天再拿下一座金钟奖的话，你有打算要怎么庆祝吗？要怎么庆祝啊？倒没这么想哎，但是因为昨天我上台自己讲话讲太多了，就有点对不起我们两位老人家，所以今天如果上去，我真的会节制一点。好，谢谢谢谢谢谢。那再OK， 来建和，哇，我知道呢，列台语没认证啦吼，大家赶快。那刚好剧中的阿月啊，台语也不太好，我很好奇哦，阿月这个特色是本来的设定就是这样，还是你加进去的？导演在本身剧本设定就是这样设定，因为他知道我是客家人，然后知道我的台语没认证。嘿嘿嘿嘿，那拍完之后台语有认证啊不？好像有比较。好一点，但是你演得很有魅力。哇，谢谢，今天非常帅啊！可丽姐，大家都知道呢，你是一个最会骂人的坏女人始祖嘛，哦，那你最厉害的是呢，还会用骂人的方式来祝福人。今天我有一个小小的请求，骂你，骂我，拜托，真的假的？骂我，说不定你骂我之后呢，我明年就会入围金钟奖了，拜托拜托，骂我。好啦好啦，我跟你讲啊，前几天你这么缘投，我生到这样了，哎，你讲听你阿讲的，我跟你讲，美女绝对是你啊啦！你是要男主角，还是要男配角？拢爱啦！拢爱，好啦，那就是男配角、男主角都给你啦！好，谢谢。再给你一个主持人奖，哎、好吗？哟，谢谢，哎，塞塞，谢谢，谢谢可丽姐。哎呀，没啦，都给我妈啦。哦，谢谢。那个建和啊，看到可丽姐这样子，哇，这么精彩的骂人祝福，你要不要也来祝福一下可丽姐？我刚刚其实看到可丽姐，就有跟大家恭喜，然后希望今天可以顺利得奖，而且很漂亮，加油加油！希望你们两位都顺利得奖，再次恭喜你们，谢谢。